差一点就剧终了，一窝5个蛋，就剩下它了。这是咱们前天人工救下来的那一只珍珠鸟，挑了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给大家更新一下它的情况。干啥呀？没有好吃的，这你可不能啄它。看着我手上拿个什么东西，它就很好奇，凑过来看一下。快去找你的小伙伴玩吧，别跟着我了。睡着了。我们接着来看这只小珍珠鸟，它是唯一一只没有被丢出窝外的。本来我以为我养的珍珠鸟被丢出窝外是一个意外，没想到很多朋友给我发私信，说他们养的珍珠鸟也有这种情况。看来他们的父母还真的是挺粗心的。声音还叫得非常的洪亮，这个嘴巴太小了，差不多只有1颗米粒那么大，所以喂食的时候特别的不好喂。我尝试用了各种型号的软管喂它，由于它这个嘴巴实在是太小了，所以每次喂的时候不是很方便，最后我只能用这个管子站着喂，这样才吃得到。看着这个小家伙挺瘦小的，吃食物的时候恨不得把我管子吞下去。头一摆就喂不到，来，好，又吃到了。你看它的食囊里面已经吃进去了好多了，来，不要浪费了。这一下是吃得很饱了，不要了。吃食物的时候摆来摆去，弄得满嘴都是。我们还要给它清理干净。你还想吃，不能再喂了。食囊里面已经给它喂得鼓鼓的了。虽然它已经有10几天大了，但是身上还没有长羽毛，所以保温措施一定要做好。我们得及时的给它捏住。好了，给它放进保温箱里面。扣仔醒了，我这会儿可没时间跟你玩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松鸦开饭又在这个泥土藏什么东西？盖了好几层，然后还雕了一块青苔搭在上面。它在泥土里面一直在啄什么东西吃，也不知道是啥。啊，一大坨，又给它藏在那里面了。可能是杂草的这个种子。正准备给它拿东西吃，它飞到这上面来了。哇，大力士，这也太厉害了吧！这么大一块木头，它居然能叼着到处跑。别跑，咱们给它喂点虫子。看这是啥？开饭！啊，回来的，看到虫子马上就回来了。这是专门给你准备的。这大冬天的，在外面肯定是找不到肉吃。你看它站在我的腿上等着呢，不要急啊！我先把盖子打开。哎呀，我得给盖子捡起来，不然这家伙等一会儿把我盖子叼着飞跑了。这有好几十条，都给你吃。每次我都会准备好几十条，然后只要它过来了，就会给它喂饱。掉地上去了，马上就先给它捡起来。爆浆了，对，吃饱了再走嘛。
不要着急。冬天外面食物很难找的，它们在外面一般的只能吃一些那个松果啊，里面那些果仁还有草籽，急急忙忙就走了。这还有很多。开饭吃饱的面包虫又跑到这边来了，我一路跟着它，看见它要干嘛。可能是在这儿又藏的有面包虫，用东西盖了好几层。好细心呢、藏好的又飞走了，又在这树桩里面藏。我发现这周围它到处藏的都有食物，咱们不如多给它一点，往过站一点。开饭，来，开饭，这还有。开饭，还要不要？还要不要这？这，哎，又来了，都给你吃了。不要叼我盖子，捏紧一点。之前他就是把我盖子叼着，到处丢，害我找了好久。来，多吃点。又不要了，这是真的吃不下了。叼着藏在这个泥土里面。好了，我们不打扰它了。你看，哎呀，藏得好深，让它自己玩吧。看，有麻雀又到鸟窝去吃食物了。我们走近一点去看一下。看到没？一靠近就飞走了，拍不到。我想了一个好办法，我在鸟窝这里钉了一个木架，准备把手机绑在这里拍摄。好了，手机已经绑好了，就是这个样子，看一下，这个距离刚刚好啊，正好拍得到鸟窝里面的情况。我们现在站开一点，看一下会不会有麻雀进去。我们再倒一点小鸡饲料。里面现在已经放满了食物，我们现在就把手机挂在这里，等麻雀过来吃。飞上来了一只麻雀，它站到鸟窝上面去了，好，过来了，开始在吃食物了。它们是换着来吃的，一只飞走了，另一只又过来了，确认一下安全。鸟类警惕性还是很高啊。看一下，那一只过来了，这一只赶紧走了，它们排队一只一只的吃。又来了一只。动物它也是有组织有纪律的，它有它自己的一套生存模式。
它警惕性很高，一边吃一边东张西望。看一下，鸟类智商还是很高。看到我过来了之后，都跑掉了。我们现在把手机取下来。